有的人呢跟我讲，他说我一摇脖子，咔咔咔的响，就像马扭脖子一样的。大家看这个马甩脖子的时候，听到里面的小关节咔咔咔的响，那这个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一般来讲呢，都是因为小关节造成的。什么叫小关节？这个椎体啊，一个一个这样码起来，前方的椎体呢，像落石头一样，一个落在一个上面，或者你可以把它比喻成一个竹节一样的，就是一节竹子在另外一节竹子上面这样一个个叠起来，这是椎体前方的结构。那椎体后方的结构呢，实际上有两个角的。那就相当于前方是一个整块，后方是有两个角来支撑的。这两个角支撑在哪里呢？下面的椎体有两个角向上，上面的椎体有两个角向下，那这样就形成了一个关节托的关节，这样子形成了一个关节是斜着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如果你老是低头工作或者老是歪着脖子，那就很容易造成一个关节慢慢的磨损或者是劳损。在劳损的基础上面，时间长了，慢慢就会出现骨质增生，出现周围关节的一些软组织的肥厚，慢慢的就导致这种关节的不稳，或者是出现继发的一些小关节的关节炎，这样呢就会带来一些疼痛。但是实际上我们生活中的大部分人呢，这个脖子咔咔响跟这个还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。主要的原因，当你摇动的时候，当这个小关节之间来回的这种就挤压运动吧，或者说这种扭转运动，造成了关节的这些软骨或者软组之间的这种弹响，如果没有痛感，这种是不怕的。我现在想起来，我当年我们协和医科大学的师弟，他摇起脖子来就咔咔咔响得好厉害，但是他自己本身就是一个脊柱外科的医生，而且非常出色，他呢摇脖子就响。当时他就跟我们说，他说你看我天天摇脖子，说明我椎体的小关节突足够的强壮，足够的稳定。好了，这个小知识送给大家，如果你的脖子摇动的时候出现咔咔的响声，不用害怕，也不用担心，这个一般来讲都是正常现象。